来关注冬奥会颁奖广场上身着中国传统服饰的礼仪志愿者们，他们的一举一动都是经过严格训练的。用志愿者们的话说，他们要用最美的姿态呈现运动员的高光时刻，展现中国青年的形象和风采。在河北张家口颁奖广场，每天晚上6点多是礼仪志愿者们最忙的时候。志愿者们有时候一个晚上就要保障5场颁奖仪式，虽然每一场只有短短的9分钟，但他们每天下午都要对当天的颁奖仪式进行细致的走位。我会有一场托盘员的任务，然后我要托4块金牌。大家看我的衣服，虽然看起来比较薄，但其实我现在后台非常热，因为它里面其实是有一块充电宝，它可以发热的。说我们要记住每一个位置，靠什么去记？其实是一种肌肉记忆，就是我走到这儿，我觉得我应该定在这个位置。张家口颁奖广场一共有26名礼仪志愿者，他们大部分来自北京和河北的高校，在保障颁奖仪式的同时，他们还利用自己的特长给颁奖嘉宾写书法、送福字，教获奖运动员说中国话，尽自己所能传播中国文化。希望给运动员最好的体验，然后让他们享受他们的高光时刻，然后让他们感觉来中国此行非常的圆满。